哥，咋回事？抗联杀进来了！啥？奶奶的，一个没给我放进来！红老虎，Sir。你们去找军火库，我去找大当家的。兄弟们，路我知道，我熟，走。图书，丫头，快走！啊！找着了吗？找着了，走。英豪，怎么样了？炸药到手了，可以撤了。等他们缓过劲儿来，咱们该吃亏了。好，撤。走，撤。走。哥，咋样？军火库损失多少？查清楚了，只丢了2箱子弹。啥？丢2箱子弹？童老虎，童老虎，你带着小凤上山，我原以为你跟我和好呢，还什么一笔勾销，原来你是别有用心呐！姜还是老的辣呀，哥。这事儿要不要向南野大佐汇个报？咋的？打傻了吧你？该汇报汇报啊，如实汇报去啊！哥，咱要实话实说，那大佐会不会说咱哥俩无能？谁无能啊？他南野修正有能耐是吗？他南野修正拿陆英豪都没辙，拿抗联都没办法，咱们怎么了？这一仗咱也没吃亏。不就丢2箱子弹吗？去，如实汇报。就说抗联偷袭山寨，被我们击退了。妥了。童老虎，我迟早把你请回来。大佐殿、不動車の連絡です。昨夜、高連が不動車の弾薬を撃中した。弾薬庫撃中？でも、士官官は戦い、基地を撃退しました。不動車には何か損失でも？銃弾2つ失われた。わかった。はい。銃器と弾薬が届いてすぐ、高連の奴らは撃中に切った。くっそったれ。弾薬庫を狙ったということは、奴らには弾薬が足りなくなったということだ。それから弾薬の捕捉ももっと大きな任務のためだ。目下帝国の計画はすでに共産党に知られた。奴らは総力を挙げてこれを破壊しに来る。弾薬の奪取はその破壊の始まりに過ぎない。
なれば、これからは厳重に包囲し、壊せる隙はない。それだけではない。各軍事基地の弾薬も厳しく管理しろ。爆薬の管理もだ。何としても高連につけ込ませるな。はい、すぐ命令を探せ。大少爷，喜官，你回来了，由美回来了啊！那批货怎么样？您放心，我全都办妥，绝不会走漏半点风声。干得漂亮！你先把油放到仓库去，我还有更重要的事儿办。这是硬头货，这些年积攒的，也是我白家的全部家当。原来我想啊，无论他怎么改朝换代，我们白家都可以过得很舒坦。但听你说完之后，你拿走，拿去买炸药，把他们这个计划，歹毒的计划，炸个天翻地覆。感谢您能这么顾全大局、深明大义，抛弃两家的世仇，这么信任我，为安泰城的百姓，为打鬼子做出这么大的贡献。要是我爹娘在世，也一定会感激您的。快别这么说，要跟你爹娘比起来，我都觉得惭愧。我这么做，也算是给金山，给白家赎罪吧。大佐阁下，大佐阁下，出事了！どうしてやれ？出什么事了？慌慌张张的。是货出事了。我刚刚得到了确切的消息，货船遇到了风浪，沉了。来，穿新莲。你干什么？拿开你的脏手！小鬼，我揍你信不信？滚！哎，大当家的辛苦了，不辛苦，这不是什么大事儿。童叔，事儿办得怎么样？哎呀，这日本人检查特别严格，光是出货单呢检查了3遍。哎，从进仓库一直到出货是层层设卡。好在呀，他们只检查了上面3个袋子，底下什么都没看，咱就过来了。队长，你看，太好了，有了他，这事儿就好办了。好办，我看更难办了。咱们去炸仓库也不能光背着炸药啊，那得有雷呀。有炸药不就有雷了吗？是吧，队长？还是那句话，没我陆英豪办不成的事儿。状況はどうだ？ご安心ください。問題はないです。町はどうだ？町も問題ないです。喧嘩さえありません。相手の動向はどうだ？兵士によると異常はありません。高連が突然控えめになったのはおかしいと思わんか？考えすぎじゃないですか。こっちの厳密な警備の原因でしょうね。私には嫌な予感しかせんが。
您稍等。太君，怎么有点不对劲儿？是不对，准备撤。司令部お願い。保護します。保護します。駅の底です。駅の底です。機中さらばちだ。支援お願い。支援お願い。混蛋，把那几个本子处理掉，不能让鬼子看见出入记录。那个炸药怎么办呢？可惜了呀！不能带走，也不能给他们留下，不能便宜小鬼子。なんだと？車が爆破され、兵もそんなに死んだのか？そうです。高蓮の仕業に違いない。鳴りを潜めていたのは、密かに弾薬を輸送していたんだ。調べろ。調べ上げるんだ。この短期間で、奴らはどんな手を使って、弾薬を運んだのか。はい。童叔，哎，这怎么空着车回来的呀？爹，童叔，别找了，货没拿回来。怎么回事啊，英豪？本来还说怕您去，脸熟被发现了，结果我们这一去也被发现了，干了一仗。干了一仗。哎呀，本来不是想多攒点炸药吗？这次啥也没剩下。还好那点炸药一点都没浪费，全给小鬼子使上了。现有的炸药也够了。这帮王八蛋，早晚都给他们再还回去。行行行，你们呐能安全回来就是好家伙。走吧，咱们进屋聊。はい、南野秀忠です。石田司令官。ご安心を。爆弾は予定通りに完成させます。はい。大佐、弾薬の動向は分かりました。何か分かったか？武器商人からの情報を得ました。爆薬の目的地は鉱毒薬艇です。まさか神田ヤデンか。どうやら、バイジンシャンとその母親が陰で動いていたようだな。実は、爆薬を買ったのはカゴ買って、それを隠して、そこに着いたら、ルインホに渡すんです。ちょっとね！我々から金を稼ぎ、大日本皇軍の友人となりすまし、裏で爆薬を買って、共産党と組むとは。これは大日本皇軍の恥だ！兵を送り、神田ヤデンを封鎖しろ！はい！潘国家，不得了了！你快看，日本人在外边把咱们药店给包围了！啊，包围了！啊！大少爷，大少爷，脸色煞白，怎么了？不好了，出大
大事了！怎么了？渡边带着一大群日本兵，气势汹汹的把咱家药店给封了。我看事儿不好，就赶快回来给你报个信儿。该来的早晚会来，事不宜迟。媳妇儿，我不是让你存一批货吗？你现在赶紧带几个伙计给我送出城去，交到抗联的手中。那些药品应该够他们用上一阵。哦，对了，这里还有一份货主的名单，如果药品不够，跟他们联系。这都是我多年的朋友，一定会帮忙。这些都是南野挣的黑心钱，你都交给抗联吧。大少爷，这抗联神出鬼没的，我上哪儿去找？别装了，别跟我说你找不到抗联。媳妇儿，到了抗联以后，就别再回来了，你就留在那儿吧。大少爷，我知道这次白家凶多吉少，你叫我留下吧，你和老夫人出去躲躲。躲什么躲？娘，生是白家的人，死是白家的鬼，我还怕他们不来呢。老夫人，还不快走！快走啊！大少爷，老夫人，喜贵在这儿，给你磕头了。喜贵儿，走吧。抓紧时间去准备吧。哎，要我说呀，最重要的那就是快。咱们呢，把行动时间放在晚上，正好是小鬼子睡觉的时候，咱们进入仓库，打他个天昏地暗，措手不及。白家仓库我比较熟，我跟白喜贵去过几次，我知道走哪条路能给他来个攻其不备。哎呀，这个办法也挺好的。队长，你说呢？哥，你啥意思啊？日本人军管了白家仓库，他们是怎么布防的，咱们并不知情。如果贸然突袭，很有可能受到日本人明哨暗哨的控制，那样会对我们抗联小分队造成很严重的损失。损失不就是死人吗？打仗那就得死人，他们不怕死，咱也不怕死啊。童叔，咱们是打仗去了，不是拼命去了。我知道，大家都有不怕死的精神，但是我们针对的是日本人的秘密计划，而白家仓库是日本人秘密计划的冰山一角，所以我们得保存实力，不能跟日本人硬碰硬啊。那咱们就打游击战，给他们一个有力的打击，再给他们来一个措手不及。你这话说的真好听，关键咋打？我们跟日本人的兵力、武器装备相差悬殊，但我们的优势是我们在暗处，他们在明处。我有这样一个想法，我们派一个先锋队携带炸药包潜到白家仓库，炸毁他们的弹药库，另外再派个游击队潜伏在仓库周围，爆炸声一响，我们搞他个里应外合，打他个措手不及。你们说这么半天，我觉得陆队长这主意最好。好是好，就是看这个先锋能不能完成爆破弹药库这个重任。没错，而且要万无一失。这个计划有一点小小的纰漏，都会造成整个计划的失败，而且我们只有一次机会。如果大家没有什么意见，那我就分配一下作战任务。队长，我老童来抗联有些日子了，一直也没给我机会显示身手。这次任务你就交给我吧，
让我去来个釜底抽薪，措手不及，行不行？佟大当家的，您就别去了。这个先锋的任务呢，九死一生，不管遇到任何困难，都必须要完成，否则我们后面很难取胜。对，如学姐，这次任务我去，我办事，你们都放心。就让我去吧。不是，你看我去，我跟你说，我这年轻，我跑得快。行了，都别争了。这个先锋还是由我来当。第一，我比较熟悉地形；第二，我有丰富的敌对经验。请大家放心，我一定会赶在部队到达之前，炸掉仓库，给部队清除障碍。他奶奶的，这么快就闻到我的味儿了！快走，撤！諸君、君たちは大日本皇軍の精鋭だ。君たちの1分1秒は、我々帝国の最重要の保障だ。ご苦労。はい。はい。どうしたんだ？鈴木さんは3日間連続やって疲れて倒れました。純子。早く、すぐに向こうに運ぶんだ。はい。はい。はい。何があったの？私はどうしてここに？やっと覚めたか。疲れ果てて倒れたんだ。私はもう大丈夫です。仕事しなきゃ。ダメだ。よく聞け。お前はもう何日も寝ていない。今は体を休めることが重要だ。そんなの大したことじゃありません。帝国の秘密計画が一番大事です。今ここで死んだとしても、帝国のためにはなりますから。バカを言うな。体を守ることも帝国のためになるんだぞ。でも吉見の仇を撃たないと。ほっといて。純子。吉見の仇は私が撃つ。もうすでに手配してある。実験室にも行かなくていい。私がルイン派を殺してみせる。娘，我回来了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剧毒，中毒必死。跪下。老头子，家里这些日子发生的事情，你可都看见了。
别埋怨我，到了也没能给你们白家留下半点香火。与其这么苟且的活着，不如我们娘俩早点下去陪你。爹，孩儿不小。大佐，大佐阁下，大佐阁下，好消息！是货到了吗？哎呀，大佐真是神人呐！可是他们一不小心，把货给送错地儿了，送我家去了，所以还得辛苦您一趟，到我家去验货收货。哦，送到白府去了。啊，对，基本上是半个院子呀。老太太高兴，还给咱们备了一桌酒席，说得好好的庆祝庆祝。老太太真是善解人意啊！我也正好有一些要事，要找他老人家聊聊呢。那正好，大佐，请吧。请吧，大佐。请，大佐，请坐。老太太，我已经恭候多时了。按照我们的传统习惯，我们用好酒来款待我们的朋友，一是为了表示我们的热情，二是要感谢你这些年关照我这个不成器的儿子。老人家所言极是啊，我也正想和老太太谈谈心，说说话。倒酒。是，娘。大佐。请。大佐，来，我敬你。一闻就是好酒啊。不过很遗憾，这杯酒我不能喝。我这个人有个习惯，
只跟朋友喝酒，不是朋友，我滴酒不沾。这话从何谈起呀？这如此说来，我们不是朋友？我们当然不是朋友，尤其是老太太你。我们不仅不是朋友，老太太你还是帝国的敌人。哦，说来惭愧啊，我一直忽略了老太太的能量。你的能量远远地超过了你的儿子。哼，我有什么能量？我是个黄土埋到嗓子眼的老太婆了，我不过也就是混吃等死。我开始也这么想，却不曾想老太太的身子骨如此的硬朗，精力如此的充沛，以至于我们多次围剿陆英豪的关键时刻，你都能够机智的帮助他顺利的脱险。南野大佐，您说的这是什么话？我怎么听不懂啊？听不懂吗？看看这是什么？炸药200斤，大佐阁下，这绝不是我们白家干的事儿，一定是有人蓄意栽赃啊！真的，您可千万不要被人蛊惑。来，大佐，我敬您。够了，你们母子俩还在演戏。你们表面上装作是皇军的朋友，实际上你们和陆英豪是一伙的。你们偷偷的买炸药给抗联，现在证据确凿，还想抵赖？既然这样，那我就承认，人是我救的，炸药是我给抗联买的。我之所以这么做，原因非常简单，我就是要捣毁你们的阴谋诡计。老太太，我很佩服你的勇气，果然是你。我一人做事一人当。承认就好，我给你个机会，只要你把抗联的小分队骗到城里来，我可以饶你们母子俩不死。我得谢谢你，骗子！我们白家世世代代是君子。自从你来到了我们这块土地上，你把我儿子逼成了汉奸，还有我的儿媳妇以及肚子里尚未出生的孙子也死在你们的手上。我就是要跟你们讨个公道。没有这个机会了。娘！千万别忘了。而随后就到。娘！
南野大佐，真没想到，白家还是断送在我手里。我知道我今天难逃一死，我们相交一场，陪我喝个送行酒吧，最后我自行了断，这总可以吧，大佐？好啊，我可以满足你最后的心愿。谢谢大佐，谢谢，谢谢。大佐、大佐、カゴカの生地、漆喰を使いました。薬品を渡す中で、高齢のところへ。白金山，你就是一条喂不熟的狗。太让我失望了。那玉修正，你他妈命真硬啊！这么整都弄不死你。看来我为白家和春梅报仇是没希望了。但是陆英豪是饶不了你的。今天你可以要我们母子的性命，但是你却拿不走。諸君、先ほど東京軍部から情報が入った。現在の状況は我々にとても不利だ。共産党は近々大規模な反撃を企んでいる。そのため我々は3日以内に秘密基地の弾薬と医学専門家を移転しなければならない。咋说的？组织知道你的行动计划以后，都给予了充分的支持和肯定，并且要派一个营
来配合捣毁这次秘密计划的行动。那任务就成了呀。还有什么呀？我们的大部队已经开始筹划大反攻了。正好，打响反攻胜利第一枪。渡辺、すぐに風洞山に行ってシュエに会うんだ。はい。吉見、敵を必ず撃ってやる。渡边少佐，咋来了也不进去？来，里面请。不用了。谁道，传南野大佐口信，上次抗联攻打虎头山，你表现得非常英勇。鉴于你的优秀表现，大日本皇军将给你颁发勇士勋章和立功嘉奖，3日之内送达。3日送达。谢谢南野大佐对属下的肯定啊！薛一刀一定会再接再厉，不辞辛苦，为皇军效劳。薛一刀，想在安泰城立住虎头山这面大旗，你就必须先铲除抗联这只兔子。所以大佐命令你立刻搜索抗联驻地，务必找到抗联线索，给其致命一击。抓兔子，这个一刀在行啊！可是我这人手不够啊，也不能满山遍野的去抓吧，抓不着兔子，得惊着兔子，兔子会跑的。薛一刀，你是个聪明人。抗联偷袭虎头山，你就不会偷袭他们吗？啊？属下明白。出发！出发！走！停！大哥，咋的了？不往前走了？那边有条路，就是通往二道沟的。我瞎呀，我不知道那是二道沟啊。上次我就是在这旮瘩找铜老虎，遇到抗联的，抗联也是把我往二道沟带的，还看到他们遗弃的灶台和衣物。那不就证明他们就搁那旮瘩呢吗？哪旮瘩呀？啊？有人追你，你往家带是吗？啊？不是你真彪啊！有人追你，你往家里带呀？啊？那不带。抗联比你傻呀。不过这方圆5里地，确实是藏人的好地方。命令，就在这一片，哪儿难找就给我往哪儿搜。我一定要找到缝儿。兄弟们，走了。哥，这帮土包子真他娘行啊！能找到这鸟不拉屎的地方。肯定是凤带他们来的。英豪，英豪，童叔，爹回来了。仓库那边怎么样？仓库的事你先别着急，我先跟你说说老白家的事儿吧。咋了？白家出事了，那小鬼子把白家人全给害死了。老白家灭门了。啥？我这刚到城里就听说，咱们让老白家帮咱们弄炸药的事儿，日本人知道了。南野修正到老白家质问人家白老太太去了。那白老太太性格啊，真是太刚烈了，把南野修正是一顿臭骂，最后被枪杀了。那白金山呢？还给日本人当汉奸呢？也跟南野修正翻了，当场也死了。临死之前还烧了南野修正的一批药品，挺爷们儿的。
哥，你也别太难受了。白老太太是巾帼英雄，白家、陆家都是让日本人给害的。我不能再让日本人害了安泰城的百姓，这仇我一定让他们加倍还了。大哥，捅老虎啊！我的亲爹呀，果然你也在这儿啊！啊，你真让我好找啊！大哥，这不知道捅老虎搁这儿呢吗？那咱就杀过去吧。杀去！我知道杀！哎呀，哥，咋的？嗯？我说的话都当放屁了是吗？没有，我说了100遍了，我穿这身皮就是为了找缝，不是要打我老丈人，就想打我媳妇儿啊！而且咱们交过几次手了，这帮抗林可不是吃素的，小鬼子都拿他们没辙。你说抓就抓呀！你知道山下多少人吗？你知道哪有暗哨吗？送死去！我这不是想着让日本人知道咱不是有赏吗？赏你个头！让咱找到抗林自行解决。啥叫自行解决呀？那不就是当炮灰吗？咱不能犯傻呀！对，大哥，这事儿咱不能急，要不咱撤。那也不能空手回去。这本日记我做了仔细的研究，是我父亲研究鼠疫抗体和疫苗植入的记录。南野秀正之所以一而再再而三的对他产生浓厚的兴趣，是因为这个日记跟日本人的秘密计划有很大的关系。所以我推断，日本人的秘密计划，也就是细菌炸弹，是关于鼠疫细菌的。他一而再再而三的想得到它，是怕我们用这本日记本制造出鼠疫抗体，那他们的秘密计划就白费了。分析的太好了！上一次在追赶南野修正的时候，要不是因为你手里的笔记，那老狐狸怎么可能上当？那更能看出来，这个日记本对他们的秘密计划来说至关重要。那咱们更应该保护好这个笔记本。现在不是保护的问题，我现在决定把这个日记本上交上级组织。如果这次我们的行动没有阻止日本人的秘密计划，造成细菌蔓延，那么这个日记本可以由上级组织制造细菌抗体，控制疫情。如雪，现在所有的计划都准备就绪，就差你的炸弹衣了。哦，放心吧，做好了。打楞家了，都啥时候了还不起呢？哎，打楞家了，人呢？同志们，抓紧时间，中午之前一定要赶到，跑步前进，快！大家伙快点，快！入学姐，入学姐，怎么了？你看这个，这是我在山上发现的。爹，爹，爹！
咋的了？咋的了，大小姐？我爹呢？我爹呢？大当家的没看着啊，一早上就没看着。那昨天晚上呢？我爹昨天晚上啥时候回来的？昨天晚上我先回屋睡去了，这大当家的没回屋，我也不知道啊。但是今天早上我上他屋看他炕还好好的，跟没睡过似的。完了，怎么了？这是薛一刀的匕首，这是我爹的扳指。薛一刀肯定是摸进来了，故意把这个留下的。这王八犊子！这薛一刀怎么会摸到咱们炕帘来了呢？而且咱们没有发现。山寨的人最擅长跟踪和隐藏了，估计是摸进来了，大概是昨天晚上的事儿。嘿，二虎，赶紧集合队伍。是。咋样啊，大当家的？还是在这把椅子上睡得舒坦吧？哼，原来是你小子捣的鬼啊！大当家的，那是我心疼你呀。你看你这么长时间没回家了，一定很想家吧？我是变着法子想办法把你接回来，来请你喝酒啊！哼，你少来这一套！我同老虎跟谁都喝酒，我就是不稀罕跟你喝酒。是，我知道，你啥酒都喝过，可是你忘了，还有一种酒你没喝呢，那就是你闺女跟你姑爷的喜酒。哼哼，咋的啊？还惦记着凤丫头呢？我告诉你，这杯酒啊，我这辈子我都喝不上。哎呀，我的大当家呀，这么长时间没见了，脾气还是这么的暴，话别说太满了。有你这老丈人在这儿，我还怕媳妇儿不来吗？大小姐，陈小凤，这马上就要出发了，你穿成这样干什么呀？你跟兄弟们就别去了，我自己回虎头山。就你爹呀，你觉得你自己能救出来吗？赶紧走，快！你干什么？你怎么也说？刘如雪，小分队的任务就是接应和配合我哥的毁灭计划。我哥的任务本来就危险，你们要不及时去的话，我哥随时有生命危险。所以咱们就是要抓紧时间呀，赶紧去虎头山把你爹救出来，然后咱们赶紧去接应陆运豪。我哥那计划本来就危险，你们再把体力和精力消耗在虎头山上，我哥咋整？你爹咋整？我爹有我呢。他现在落入薛一刀手里，随时都有生命危险。你们是我们抗联的人，我不可能看着不管。赶紧把衣服换了，快！如雪，薛一刀他要啥我知道，这么多年了，他无非就是要我呗。你真的要嫁给薛一刀？女人嘛，总是要嫁的，嫁谁都是一样嫁。说不定这次回去，我还能给咱抗联带个后备小分队回来呢。
也赚了。我就是怕你去了，你们谁都活不了。童小凤谁呀？我又不是任人宰割的小绵羊，我那可是虎头山的母老虎。放心吧啊！唐小凤，你能不能听我一句劝？赶紧把衣服换了，快！姐，我其实跟你们在一起学到挺多东西。人嘛，总不能总想着自己，是吧？我从小呢娇生惯养的，就在虎头山上长大，也没想过自己有朝一日还能打鬼子，那也是为抗日做了贡献了。我现在挺自豪的。姐，好好照顾我哥，好好活着。必须活着回来，我们等你。走了。二虎，跟着他。好。咋的呀？怕你姑爷给你下毒是咋的呀？谅你也不敢。小子，说吧，你是怎么找到抗联的呀？那是我之前不想找你，这不想你了吗？不过我还要感谢你和你那傻二虎，有你们在，我怎么能找不到抗联呢？昔日不见，你学精明了，居然瞒过了我这只老虎。啥精明不精明的，这都是你从小教的好啊。教我跟踪，教我打枪，教我功夫。不过也是，除了我，谁也找不到你。对，这就是教会了徒弟，饿死了师傅，是吧？错，是老丈人。南爷大佐来信了，嘀咕个啥呀？啥话还得背着我老丈人说呀？有批发。南野大佐来信了，问你抗联那边啥情况？
我咋说？如实回答呀。偷袭抗联失败，我军严重受损，现在回山休整。啊？真这么说？那咋说呀？说我跟我老丈人喝酒是吗？滚！哎，原来是日本人让你袭击的抗联，你咋没打呀？这可是违抗军令，是要杀头的呀！咋的？我有那么傻吗？这小鬼子让我去当炮灰，这是亏本的买卖，不能做呀。这一点也是你从小教我的吧？我总不能去送死吧？你小子还算聪明，不管咋说，你没去打抗联，你还算做了件好事，做了件人事儿。谢谢夸奖，我没你说的那么好。我薛一刀为啥今天穿上这只皮？我相信你比谁都清楚。我从来没想过干什么大仁大义的事儿，我只想过我的脑袋能在脖子上多戴一天是一天，我只想过我哪一天能取缝儿，我只想过我啥时候能给你当姑爷。如果我干了什么傻事儿错事儿，也只能怪你这个老丈人逼的。虽然你的想法都是为了你自己，但是你没打抗联，就冲这一点，我信你，证明你薛一刀还没坏透，你还算是个人。谢谢老丈人。哥，刚才说给南野大佐回信儿，你那么说，就那么回吗？不是咋了？我说话就这么听不明白吗？啊？你的意思是说，跟南野说，咱们把抗联抓了，抓的还是我老丈人是吗？是这意思吗？不是，你这不属于欺骗皇军吗？这要是让他们知道了，咱哥俩能有好果子吃吗？三儿，这不是也没外人吗？别一口一个皇军的行吗？你也知道，咱们穿这身完全是为了凤儿。假如今天凤儿能回来，我们一家人团聚，咱们立马就把这身衣服脱了啊！哎哥，兄弟明白你的心思，可日本人是那么好糊弄的吗？他们翻脸不认人，别到时候咱哥俩把命都搭进去了，是不是？咋了，三儿？这身皮把你穿舒服了是吗？都忘了自己姓啥了是吗？哎，哥，是不是有啥事儿啊？我能有啥事儿，哥？我这不是担心你吗？行了，别心思了啊！我让你咋回就咋回，别给我耍心眼啊！点点，给南野大佐回个信儿，就说他跟童老虎合作了。是。薛一刀为了女人不顾兄弟的情谊，别怪我。大佐、不動山からの情報です。シェイドのやつはトンラオフと手をつみました。ずる賢い中国人め、我らを利用し装備を手に入れながら、皇軍には少しも忠誠を尽くさず、
利を得ながら文句を立てるとはな。立てるのは大丈夫です。高連と手を積んだら我々にとってまずいですね。その通りだ。風頭山の弾薬庫には武器弾薬がたくさんある。高連に利用されたらこっちの損失が膨らむ。バイチン山からシュイトまで全部信用できないやつだ。我々に利用されたくないのなら自分の価値を捨てたに等しい。大日本航軍の敵は死ぬしかありません。中隊を出して風頭山を囲め。弾薬庫を空っぽにしてでも焼き尽くせ、殺し尽くせ、切り尽くせ。はい。万三儿这个小子是个软骨头啊，说话两面三刀。这小子你得防着点儿，有一天他肯定会反你。咋的呀，老丈人？他反不反能咋的？能翻天呐！我打小不是也是你教出来的吗？这不也成二口子了？这三儿从小是我带大的，我也没指望他能好哪儿去。不过真有一天他反了我，我也会像你对我一样，我一枪崩了他。这咋的呀？啊！我说我崩了他，你这么开心，你笑啥呀？这句话从你的嘴里说出来，特别的可笑。自己兄弟背叛自己，就如同割苦刮肉一般。想当初你到日本人那告密去，我就想杀了你。你现在知道了我当时的心情和那种做法，你说我做的对还是不对呀？咱别提这事行吗？啊！说实话，我当时心里还真憋不过这个劲儿，我真恨你。不过现在想想也没啥大不了的，生逢乱世嘛，活着才重要，能活一天算一天。是吧？我管他啥鬼子不鬼子的，我借了他的枪，借了他的炮，我过太平日子不就完了吗？过太平日子，你想都不要想！只要小鬼子在这一天，你绝对没有好日子过。你知道小鬼子现在在做什么吗？做啥也跟我没关系啊！我现在只想着跟我老丈人媳妇儿在一块儿聊聊天，喝喝酒，享受每一天。哪怕是1分钟呢。小日本现在在研究一种炸弹，这种炸弹一旦投入到中国战场上，别说你薛一刀，就是整个中国也会瘟疫横行，永无宁日啊！有那么严重吗？老丈人，你吓唬我呢？